Why not teach me Chinese? Why not? Just type, we'll teach you Chinese. 你好。Repeat after me. 十。兔子回家喽，那再翻一页看看，抱抱熊帮我们翻一页吧。谢谢抱抱熊。哞哞，老牛来了，壮壮的奶牛在草地上悠闲地散步。草地，奶牛，啊，它在这儿坐着歇会儿。咱们摸一摸它的鼻子。滑滑的，凉凉的，宝宝摸一摸，滑滑的，凉凉的，给抱抱熊摸摸，抱抱熊摸摸，老牛的鼻子滑滑的，凉凉的。哎，咱们再翻看，看看后面，老牛还有好朋友呢，谁呀？咪咪，啊，小羊，这是小羊的绒毛。卷卷的，卷卷的，小羊一家，调皮的小羊在妈妈身旁快乐地玩耍。农场里边除了小羊、小牛、小鸭子、小兔，还有什么呀？噜噜噜，噜噜噜，我是一只可爱的小猪，粉粉的小猪在泥土里开心地啊拱啊拱，啊拱啊拱。他在拱什么呢？在找好吃的呢。你来摸一摸小猪的身上有没有小毛毛呀？摸一摸。嗯，咱们给抱抱熊摸摸，给抱抱熊也摸一摸。好，真不错。小猪说：“天黑了，我要睡觉了。”那咱们吧，一起把书，哼，关上吧。嗯，小书看完了。在农场里这本书啊特别的有意思，宝宝们也拿出这本书来看一看吧。This Chinese character means 10 in English. This is its syllable 十. Repeat after me 十. 十.